马大渊明风铃瘦骨沉，朱皮双耳俊风入四蹄轻，所向无空阔沉坎托死身，小唐有如此万里可横行。这个基本的一个读法嘛，这首诗很有名的，这诗写得好吧，这真是好，真好啊，好诗啊。什么叫防兵曹？猜一下，猜猜，猜一下。姓房的兵曹，兵曹是个官名，准确的当然你要查字典喽啊，但是读多了要有个大概齐的一个感觉，这个很重要的啊。重新读这首诗啊，刚才有的老师读的就成了读了，没调啊，要有调啊，是吧？胡马大渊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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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风铃瘦骨沉，朱皮双耳俊，风入四蹄轻，所向。很好很好，这次就好多了啊。来，我们往下。画鹰，这是什么？古律，古律，那就开始了。来，画鹰，素练风霜起苍鹰，化作书耸身思狡兔，侧目四周无桃轩，光看战轩间身影是可乎，何大鸡盘鸟毛血洒庭芜。哎，这首读得好，这首就很像当年的私塾的读书的方式了啊，当年的私塾里就是这样啊，只不过不是整齐的读的，是老先生读是吧？像鲁迅说他的老先生读书的时候啊，就是这样子的，这种感觉啊。每个人上身要动起来，你们现在是坐着是吧？站着的老师那就更好了是吧？全身都要动起来，要把这个感觉读出来，好吧？这种哎，这种你看长长短短。短短长长是吧？这你出来了，好吧？来，过宋员外，知问旧庄，这是什么？五律。这个字念郭，平声郭呀，啊，这我们讲过的啊。准备好了，那要开始了。自己选择上中下调，不要听着别人读了个上调，哎，我就跟上去吧。你干嘛跟他呀？你坚持你自己的，好吗？我们不要求整齐啊，动起来，好吗？来，过宋员外，知问旧庄。宋公旧时团，零落首
很好，已经很好了啊。哎，现在唯一的一点问题就是，好多老师还是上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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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样的啊，哎，这种人居多，所以就显出来。但是也已经有很多老师不是这样了啊。你看那句啊，宋公就持管啊，零落首阳是吧？哎，这句好像是低一点好一点是吧？汪道只从入，吟诗许更多。两句都可以低，中下或者中中或下下是吧？啊，这句也不该高啊！啊，你问老人那么凶啊，是吧？你这合适吗？不合适啊，对吧？天留问其老，寂寞向山。看到吧？都比较低啊，难道不行吗？这就是这首诗的情绪嘛，是吧？啊，这句，哦，这句有劲了。更是将军树，然后又下来了。哎，所以现在我们要求很高啊！现在你，既然你对于上中下调就这样吟，掌握的比较熟，你现在把注意力放到词上去，判断一下该用上还是中还是下，是吧？这个感觉马上跟上去，好吧？不要都上下上下上下的啊！来。夜宴左侍庄，这是什么？五律，来，夜宴左侍庄。风雨仙月落，一路荆棘长。汉水流花径，春心待草。汪啊，我们说过了吗？这个哪一些字是吧？要读成平声，汪汪汪啊！不思量，自难汪汪啊啊！哎，这首诗啊，诗题比较长，你看后面这是什么？是什么？是什么？五排，哎，以前没见过吧？啊，五排啊，这首五排啊，来，开始，来，一二。啊哦，停啊！读诗题啊，它这个诗题啊，实际是几句话，所以要像古文那样读。但是你们现在还没学古文怎么读啊？我也不知道，就算了，那你就一字一字顿着读就行了啊。但是记得不该这样的，要像古文那样读的啊。你就不用平常，这就没什么平常则短的，好吧？你就林邑设地书志，苦与黄河泛滥堤防之患，不灵所忧，应记此事，用宽其意。好，开始。停！人家都说了，悄悄，你还跳那么高干什么？你难道没看见“悄悄”二字吗？啊，低一点，只是有。哎，对呀，这句该上去啊，是不是？对不对，姐姐？哎，来，再来，重新来，只是有悄悄。只思悠悄悄，君国素啊，对，哎，设地奇
翼防川，礼不防。实书先日志，版著不识藏。很好，南下圆陀，空战乌鹊马。好，夜阑虽歇无计上莫好，罗帮看金国叫离成就。对对，深水府结石小修堂，白屋流。停停停停，长短搞错了吧？糊涂了吧？啊，这个字孤字长，还石是入声字，你们刚才也读得太长，你们呢就还是有的时候会受到朗诵的影响，五个字的嘛，就第二个字顿一顿，不顿的。是吧？结石小丘，不能结石小丘，没有这个结石小丘啊。白屋流孤，对，今天十万寿，无衰同范耕，立社想攀好。行吧，还可以吧啊，勉强可以。哎，你们现在呢？三个调读出了两个调是吧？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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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还有一个吧是吧？当中间还有一调呢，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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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当，你们现在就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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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还可以中间有调，这样才丰富变化是吧？有人说。无衰同范耕，立社想蟠桃，这句很明显应该是下调，对吧？无衰同范耕，你要是这句立社想蟠桃，你不觉得是吧？对，无衰同范耕，立社想蟠桃，赖一这才上上调，对吧？对，下中上中，对吧？是吧？这首诗哇，这首好长的题目，好长啊，但诗很短的，诗很短的啊。来，我们不再问到底是什么文体了，现在就我们进到了真正的泛读了，是吧？上来就开始了啊，我看你们行不行啊。来来，一二，天好书南朝小厮后就，与我太夫人堂下雷啊。停停停停停停，要吟咏啊，你们怎么叫诵读了啊？天宝出南司小司寇舅，与我太夫人堂下垒土为山，一篑盈尺，一百匹朽木，沉诸焚香死后，后甚安矣。倘知此处盖此树峰，清晨婵娟晚有城外阁置，乃不知心之所至而作是诗。我跟你们说，没讲，还没讲古文的读法，所以你们就一字一拍的读，但没让你们都是平调读啊。你也要分上中下调嘛，对不对？那要分嘛啊，对。
晚晚有尘外隔滞，乃不知性之所至而作是诗。你也有上下起伏嘛，对不对？来，开始读，一二。还是这两个问题啊，第一是不要老是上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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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，第二还有个中调呢，还有个中调是吧？为家为难将献寿，家气日晕温。我还可以中调，为难将献寿，家气日晕温，是吧？为难将献寿，家气日晕，都可以啊。还有个中调，为难将献寿，为难将献寿，为难将献寿，多读一会，还有个中间那调呢，只是上下调太枯燥，读着读着你就难受了，要有中间那个调，那个调很重要的，好吧？来，我们别老读五律啊，五排，我找点别的读啊，我往后找个别的东西读。赠李白，这是什么？七绝。来，一二，开始。赠李白。哎，停停停！谁告诉你们白读那么长的？白是入声字啊，再来。赠李白，秋来相互唱遥冷，为酒当为歌红，痛饮黄河风度日，飞扬跋扈为谁休。这首读得很好，读得很好啊，不仅读得很对，还有中调，很好啊。哎，我再找一首啊，来，饮中八仙歌是什么？哎，这个也缺乏经验，他说了自己叫什么，叫歌，凡是叫歌的，歌吟行吟曲谣词，凡最后一个字有这种字，这题目啊，最后一个字是这样的，它只有两个可能，第一它是乐府，第二它是歌行，歌行就是七鼓，你看那是什么，歌行嘛，七言古体诗嘛，对吧？歌行嘛，它就叫歌，它就叫七言古体诗。歌行要怎么读呢？有节奏，没有平长仄短，但是要有节奏，入短韵长，入短韵长。来来，饮中八仙歌，开始。停停停，没看明白是吧？啊，什么叫饮中八仙歌啊？杜甫刚到长安就听到了，说，哎，他就在他到长安之前啊，这个长安就是首都啊，这个朝廷中这些当官的有八个人结成了酒友，狐朋，这叫什么？酒肉朋友，酒友喝酒的时候在一块儿，这八个都经常喝得烂醉，
这八个好朋友，这八个人呢，有老人呢，也有青年呢，都有。这八个人，他就做了个饮中八仙歌，每个人都吟咏一下，一个一个的人。知章是谁啊？贺知章嘛，这起码你知道吗？贺知章几句啊？说他的两句。汝阳是汝阳王，汝阳王几句啊？三句。左相，这个唐朝的宰相分左相和右相两个，右相权力大，左相没什么权力。这左相，这位左相三句。宗之，宗之是他的名字，三句。苏进几句啊？给了他两句。李白给了几句啊？李白给的最多。杜甫啊，杜甫心中也有偶像，我们昨天说李白有偶像，一死人一活人是吧，杜甫也有偶像啊，杜甫就李白就是他的偶像，知道吧。张旭三句，焦随两句。所以这里有两句的，有三句的，有四句的。你们刚才读这个的时候把这两句读完了，从这儿又重新开始了，这哪行啊是吧。这三句，这是一段三句一段，你要搞清楚啊，你要把这个段落感读出来嘛，是吧。来，重新来，从知章开始。来，一二。回去再读的熟一点的时候呢，可以把那个两句或三句那个整体读得更好一点啊，读得好。下面这个是什么？看一眼，是什么？歌行。歌行啊，一眼就看它叫什么什么行了。好了，那不是乐府就是歌行，一看七言的歌行，就这么简单，好吧。来，今夕行。今夕行，一二。风云它飘摇。
有些入声字要注意啊，西是入声字，客是入声字，一是入声字，白是入声字啊。像君莫笑，像这种句子呢，它基本上属于这种衬句，读的时候要快一点，是吧？君莫笑，马上要接上去啊，不要君莫笑，刘毅那就断了。这种三字句都是接得很快的啊。还有刚才读的歌行就读的是比较慢，歌行是比较快的。你们刚才读是今夕何夕，这太慢了，应该是今夕何夕岁云阻，更长著名不可估，咸阳客舍一世无，项羽博塞为欢舞，封平陵大叫五百，对，神仙不肯成小炉，英雄有时亦如此，邂逅几集非良图，君莫笑，刘毅从来不医院，家无单时数百万。哎，这就有歌行的这个意思了啊。哎，就哎哎，读多了就有感觉了是吧？你看啊，这个找一个什么五谷来读一下，来读这首吧啊，这首是这首啊，五言古体诗，虽然有很多对仗，但是也有很多不对仗啊，是吧？谈杯欲冷炙，到处遣杯心，这不对仗啊！哎，朝叩夫儿门，暮随肥马尘，对仗啊！所以这种就是受到格律诗影响的五言古体诗，它还是个五言古体诗。那你碰到这个对仗的，你说这个朝叩夫儿门，暮随肥马尘，嗯、哎。如果你觉得有意义有必要，你就平常做短的读，一般来说也不需要啊。我们读一下五谷，五谷是均匀节奏，怎么样呢？典雅简朴，读起来的感觉是这样的啊。来，奉赠为左丞相二十二韵，哦，这库字写错了，纨绔子弟的库啊，怎么写成这字儿？纨绔子弟库啊，来来一样，纨绔不饿死，汝患多吾身啊。对，就五言古体诗啊，它的读的速度比那个歌行要慢一些，比七言这个比近体诗呢要快一些，就是在中间的，好吧？来，再来啊，纨绔不饿死，汝患多吾身，丈人事静听，见子信俊臣，不惜少年日，早送官国兵，读书破万卷，下笔如有神，不料杨雄敌，是汉子见心，对，李雍求实面，王汉愿普林，自谓颇挺出，出是入声字，自谓颇挺出，立登要路金，治君尧舜上，再使风俗淳，此意尽萧条，金戈非引轮。这个听一下啊，你们这个这边这个字啊，就前面的这个字啊，最后的一个字经常愿意拖长，你要看它押不押韵再拖长哦。条不押韵，不要拖长，虽然是个平声字也不要拖长，好吧？来，重新来啊，此意尽萧条，金戈骑驴三尺海，驴石金华春。朝叩夫儿门，
不随肥马尘，残杯与冷炽，到处遣悲喜。甚愧丈人厚，甚知丈人真，每于百僚上，未送家居与息，窃笑共恭喜，难甘原先贫，焉能心洋洋，只是早存君。今欲东入海，即将西去行，上连终南山，回首清未平，常抱一饭，况怀此大臣。白欧莫浩荡，万里谁能去。嗯，好，这首诗大家读了一遍，知道是说什么意思吧？大概齐，大概什么意思啊？怀才不遇，哎，怀才不遇，对，然后要怎么样呢？啊，你读完了一遍要有印象啊。你们可能现在脑子都在弄那个旋律呢，是吧？由这个旋律这件事慢慢的变成一个本能，张嘴就来，你要把你的注意力放到词上去啊，是吧？这首诗说了什么呀？说了我小时候多么多么的厉害，不是说了吗？然后我就本来马上就大官做的嘛，对不对？立登要路军嘛，马上就可以当大官，结果呢，你看看我朝叩夫儿门，暮随肥马尘，残杯与冷炙，到处遣悲喜。看我这过什么日子，对不对？所以我想怎么样？今欲东入海，即将西去行，我走了。白欧莫浩荡，万里谁能去？谁能管得了我？我走了，对不对？对吧？不就这个意思吗？你要是读一遍就有这个印象，这个就叫读了，就是这样啊，好吧？我们这个班没有更多的时间训练。但就把这个意思告诉大家，就是泛读的这个意思，回去要做这个泛读，平常自己要做泛读，读多了就好了。哎呀，这个后面那讲的那些东西其实也没什么很难很复杂的东西，只要你读多了，熟能生巧嘛，对吧？卖油翁怎么说，是吧？哎，记熟而已嘛，什么东西都是这样，记熟而已。